你看，这不热天你跑哪去了？天太热，热的胃急啊！我去拿点苞米橙子回来。激动没精神，你看佩奇这胖的土舌头嘛。这么热的天，你看他天气倒饬，弄得一头汗。快上点洗洗。这边胡萝卜都长老了，我要拔了种一些萝卜。等等，棒子，我胃有点急，给你做凉拌洁面吃。等我天热没胃口，你去做饭去吧，我胃急。也行，你先泡一泡再喂啊。对了，你小心点进大公鸡叨你啊。他敢，我把他全部变成大盘鸡。你厉害。 佩奇，你咋跑这边来了？壮壮，咋了？新生门没关，佩奇不好意思。那就是鸡飞狗跳了。 洗洗手，准备吃外卖。听到这儿，你就别担心。其实我过得还可以。月儿明，风儿轻，你又可曾来过？ 终于凉快了，开吃！哇，大夏天的能吃上凉拌碱面，真是捡着了呀！思思，今天我有点饿，面皮的水包有点宽了。没事，宽宽吃，窄了窄吃。你倒是不挑食啊！